闽南语连续剧大下注。就算讲我甲眉头早拢慢掉，我心内的痛苦、甲寂寞，敢真正慢得掉？不要！建昌，我听人讲隔壁庄有一间庙真灵社，我希望你会当陪我去求神明，保庇咱翁仔母两个人，从今以后会当好好过日子，好不？众神明菩萨，我今日带阮翁来甲恁参拜，希望菩萨会当保庇阮翁仔母，从今以后莫冤家，莫猜疑，嘛莫有人来搅了，互阮翁仔母会当恩恩爱爱，互相倚靠过一世人。阿妹啊，头家咧？拄则你去拜拜的时阵，头家就走去啊。头家娘，你想哪？来来等。头家咧？莫插伊了。头家，头家，
头家，我们坐你的车啦。这摆是我休困时间啦。你这人哪安尼？有生理阁无爱做？阿妹不要紧啦，咱用行啦。小等下，你是不是要做阮的行李啊？唔是啦，我是看这太太人敢若无爽快，我想要做善事啦。阿妹啊，摕5块予伊。请上车，请上车啦！咱来走。小等下，你无要坐我的车，想要花钱？我予你钱，嘛咧做善事啦。头家娘，你车钱都已经拿吧，啥你无爱坐车，要用钱。无爱坐就无爱坐啦，莫较坐哦。毋过，你即马身体无爽快，咱是要哪转去啊？阿妹啊，我腹肚枵，咱来食一寡物件。头家娘。你来走你遮啦？阿妹啊，你拄则看有一个查某行过去，我无注意，我毋知影呢。周文英，拄则是周文英。头家娘，头家娘，你讲你拄则有看到文英哦？安尼文英唔怎无死？安尼上好啊！我想偌久来拜托，你带我来找。行啦，我都唔知伊无死，我就死过去找伊啊！拜托你啦，你带我来找哦。头家娘，头家娘，你拜托啊！哦，对我哪会惊哦？歹代志常做伤济，我哪早袂去拄着鬼，我无法度。姑娘，姑娘，过来，你头前走一下来了。好给你，哎呀，我应该走来吃。我未来知影啦，伊安尼向我问出来哦，咱袂输懵算的咧，我突然惊一跳咧。
陶家娘，敢是我看唔到？拄则伫迄面搭看到人，真正是周文英啊！敢是我长头白日去看到鬼？无可能，无可能！敢讲周文英伊无死？杨姑，卡所以也无死，为什么要来找我？我来找伊的囡仔。即马建昌已经转来了，卡说周文英若来找我，一定会拄到建昌，一定会甲我对伊做错的代志，甲伊讲。安尼我要安怎？无可能，无可能的！卡苏文英若无死，无可能会定定无出面来讨伊的囡仔。杨哥，我看到的明明就是……是民公啊！我苦小弟假做假担当，我必是周文英欠的一条命。我甘愿伊做鬼来找我讨命，我无愿意活在这世间来抢我的翁，我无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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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看见是咱中，看见咱风雨。
了文英无？你到底有看到无啦？文英不是伫恁等家，你问蔡文是要创啥？对啦，文英是安怎想？我拄则看到，真正是文英的魂魄，文英死啊！文英死啊！文英是安怎死的？伊是蓝山死。蓝山，你是讲？文英，我倒来有外骨肉了。我去南洋处理行李的代志，想袂到我一出，我就永远无法度再甲看到伊啊！文英为着阮大家的骨肉，来牺牲伊家己的性命，我无好好照顾伊，拢是我唔好，拢是我唔对啦。建昌，文英即马有你的囡仔，你人又搁无咧等家。那你迄段日子，文英一定是歹过。看镜是咱中意，看镜咱中意。无情